这昨天下了一天一宿的雨，风还挺大的。今早起来到海边去溜达溜达。哎，你看这个是海湾，这一点点，这有一点。看这个海中线那个靠潮的时候它是连上的，现在一涨满潮了，成个小孤岛了。走在这个三半截腰这个小木栈道上，底下就能听到这个浪声。现在大满潮，而且浪还挺大的。山上就那么静。山下就海浪滔天的，那今天这个浪多大啊！哎呀，下去看，这准备来钓鱼的，钓不了了。哎，这浪不小啊！就感觉这个浪越来越大了。这山上面还有钓鱼的吗？这天应该没有了。哎，这个浪。那边来了几个哥们儿，就准备要下海洗澡嘛。这个天下海能行吗？这底下这个浪这么大，这哥们儿下海了，估计也是常年冬泳吧。冬泳这帮人有一天不下海，他就感到身体不舒服。这浪多大啊！那坚持游泳的人了，你看，你瞧这浪多大！来，我天！这个天下海也需要一种胆量。看这个浪，大浪一来就打没有了。那现在有点往回游了。这是常年的在这下海洗海澡的人才敢下去，一般的还真就不敢下。这么大的浪。它是往回游还是往外游？我感觉它是往回游，怎么越游离岸边越远了呢？它是不是叫溜给拉出去了，游不回来了？我看它那个姿势是往回游啊，但是看它这位置怎么离岸上越来越远了呢？啊，就是往回游了，就是往回游了。我天！现在已经7点多了，我也该回去吃早饭了。咱们下一次再见，拜拜。